闹钟一响，牛马登场。大家早上好呀！我现在所在的位置是湖北恩施服务区，车上这票货是从重庆九龙坡发往宁波北仑的。昨天晚上开到12点半，在恩施服务区就停车休息了。还有1422公里，现在继续出发。我问一下，现在柴油是多少钱一升？6块8。那上面不是5块5吗？直降5毛5，原价是6块7毛5。哦，直降5毛5是吧？你这车没开过来是吧？哦，车在那边停着呢，我就是问一下。搞半天是文字游戏啊，6块2太贵了，我去前面的服务区加。要不起。现在到双溪服务区了，这边的油价5块8毛7，加满。加完油就继续出发了，感觉凉飕飕的，结果没一会儿就下起了大雨，直接路都看不清了。能感觉到这个雨有多大吗？刚才一个小车速度有点快过去了，溅的水花直接挡在我的玻璃上，啥都看不清。这一会儿下太大了，在阳新服务区停一会儿再走。趁着这个空把晚饭也解决一下，然后就继续出发了。现在雨已经小了。现在已经9点53了，在这个富良服务区停车洗漱一下。还有527，开到德兴吧。刚才要停的服务区都没停车位，这只能被迫继续再往前找了。连着进了3个服务区都没有停车位，现在实在是开不动了。这里也没有停车位，没办法，只能停在这里了。现在已经12点43了，从早上7点多醒，8点多出发的，开到现在，还有367，今天开了1000多公里。到时间就叫醒服务，把车停到车位上，又睡了一会儿，6点半才起来。洗完脸了，收拾一下出发。现在把我的早饭扔锅里，咱们就继续出发。最近的天怎么回事啊？这雨说下就下。在这边霞浦收费站下高速，此次消费1638元。现在是12点45了，已经到卸货地了，先去登记一下。看看这路的两边停得满满当当的，全是车。它11月里面最有月，有点检测返回，现场预约稍等会儿。好。现在已经扫码登记过了，单子也给完了，就等着叫号了。卖的啥，阿姨？给我拿一份吧。已经登记完了，现在先把饭吃了。现在已经3点52了，终于通知我进去了。一进来看着停的乱七八糟的车，我就知道今天的倒车系数肯定是5颗星。既然是路一定有转弯，那个风景都漂亮，柔柔疲惫的眼
给我的棒棒糖还上了一把锁，现在先把门打开，然后再靠台。这次倒车多亏了这个大哥全程帮我指挥，还帮我解开这个封签，真的太感谢了。现在已经8点32了，终于卸完了，赶紧去关门。这趟活干的呀，装也慢，卸也慢，现在好在终于都结束了，关门走人。今天视频就到这里啦，各位拜拜。